到熱淚盈眶了，還在哭，啤酒都浸到瀉了。從前後有，今晚酒吧碰到了，班中最漂亮那人，今晚晒玩像老人。曾誰話愛情要轟烈，才沒抱憾，重逢時又這麼不甘，很久不見，到底發生過什麼事？堅強像月，說起愛哭到停不住，講到未來，只有懷疑與懷疑，邊個令你從此推翻對愛情那些宗旨？觸分秋子，到底你經過什麼事？溫柔像你，已像半天降和尖刺，可算快樂，我亦有些難啟齒。然而詳情寧可不說，今晚只想很勵志。條辦公你一早參加已知道，幾番錯愛又怪誰？想反省你便災我，誰人沒有行錯些路？何用卻步？還能流淚已經很好，不必多說，我知你經過什麼事。感情